日本政府不负责任地将福岛核污染水排海，在台湾岛内持续引起民众恐慌，但民进党当局却一心想当鸵鸟，持续为日本政府背书，引发岛内各界齐声挞伐。听到日本两个字，大家都吓死了，我现在都已经不敢买他的东西。可是他说检测没有问题，检测没有问题啊，最好是了，你相信吗？氚氧本身是个辐射性的，到今天为止，人类还没有办法把它从水里面排除掉，到了人体，癌症的这个几率就会提高。日本政府一再宣称核污染水无害，但台湾民众并不这么想，恐慌情绪已经蔓延，对为日本政府挂保证的民进党当局充满质疑。那你在这里这么心虚，你只给国际能源总署、原子能总署了，那个是美国刚好可以掌握的机构，你只给他采样。不敢给中国大陆跟韩国去采样，你不觉得是心虚吗？实际上台湾也想去采样啊，他也不让我们采样啊。所以这个才是重点嘛。然而，民进党仍铁了心做一只鸵鸟。在日本排放一至二年后，部分废水将达到台湾，到达台湾海峡附近，并在四年后达到浓度最大值。不过，相关数值皆低于台湾海域原先氚环境的平均值。对台湾附近海域辐射安全影响已是可忽略的程度。我们面对核废水，我们要用公开透明、用国际高标准的方式来做好科学的验证。然后做好科学的验证以后，我们要倾听外面不同的声音，再来做进一步的处理。是不是我们遇到了日本就脚软，我们遇到日本就把这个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？所以行政院这样的一个说法，这样的所谓的可忽略，事实上是违背现在整个国际间对这件事情的高度关注。与民进党当局不顾民众福祉不同，24号海关总署发布公告，决定自2023年8月24号起全面暂停进口原产地为日本的水产品。我估计因为中国大陆真的是下了重手，是日本所有的水产品都不准进口，对，不是只有福岛周边10个县市啊，所以我估计大概很多都会转运到台湾来卖。